我感觉雨下得挺奇怪的。陈丹妮，我不是傻子，谁对我好我清楚。那天提醒我是对的，是我粗心大意，我傻，没留意到他的反常。我希望你能够原谅我。我不能。因为从一开始，你的存在就是我当初不应该留你一个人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辜负你。你能原谅我吗？爱得太真。那样子不错了，可以去洗一下。先不用了。